首先，第一步，你要先拿香味儿勾引他。 主动，这不好吧？你要先制造你们两个独处机会，知道吗？然后呢，你要想，怎么才能跟他有身体接触？比如说这个吧，你可以用这个，给他擦拭脸庞，然后还可以给他擦一下脖子，擦拭他的手。最重要的是，你一定要。 就算是正人君子也抵抗不了的。啊！你脖子上有汗，不可能，今天很凉快的。不是，今天好热的、啊。 说我不是故意的，你信吗？信<是>。最后一步就是你要慢慢的向他靠近。不是，嗯、这种事我的师尊做不出来。哎，你相信我，对待他这样性格的人，他不主动，你就主动。要搞定他，你首先要突破自己的心理防线，才能进一步，懂吗？ 呃，我们要不要起来说话呀？啊！我突然想起我有事要去做，那个，我先走了。 师尊，他生气了吗？嗯、啊，嗯，没事儿，反正我也不敢奢望、啊。不不不，你相信我，旁观者清，我看你们看的是真真切切的。而且你知不知道，你师尊置换给车右大仙的，是药玉。药玉？是啊，药玉可稀罕了，是三界排得上的宝贝。 还是恢复灵力的法宝，可他为了你，却不顾自己的安危，将它给抵了出去。师尊，有事吗？事吗没了药浴，又好元气为我制药，你的伤势是不是加重了？不是。 你看着我回答，我去把它换回来。为之，你拿什么去换？不知道，但他们要什么我就给什么，要是没有我就去找。你现在什么都做不了。我不是凤凰吗？我的命总值钱吧？ 傻瓜，我们不是说好了，要好好的活着，要保护好所爱的人。你的安全不仅关系你自己，还牵扯着三界，所以你不能做傻事。况且妖域没有了，不过是恢复的慢一些而已。放心好了，我没事的。